Intro， 大家晚上好，这里是翱翔天际，谈古今论道理，我是洪伟翔律师，今天是我们第79次的正式直播，2021年2月3日的晚上，大家晚上好。今天比较特别一点，因为 Unify 在北马出了问题，古林那里出了问题，所以导致全北马，至少槟城是这样，我刚才看到很多读友留言，整个北马都是哦，所以 Unify 出现问题，所以我加密网络。我家的 mobile network 也很弱，所以我只能在车上来我家路口这里直播，也不能去办公室，因为10点后是不应该出门的，底下给警察抓，所以我们要遵守 SOP 啦，遵守 SOP 是为了我们自己，大家记得。所以在车上直播有什么不好的地方请大家见谅，也呼吁大家帮我点赞这一次的直播，现在2200位读友在线，但是我只看到1200位点赞，还有1000位没有点赞的读友，麻烦动动手帮我点赞一下。如果你找不到 Like button 在哪里的话，就是给你的 Live Chat 挡着了，你可以把 Live Chat 先关了，点赞我的直播再回到你的 Live Chat， 不会影响你的聊天。 好，我们现在进入老马反驳Tommy Thomas。 当然 Tommy Thomas 的书我还没有看，所以那天我分享了一点，有读友说洪律师你这是未审先判啊，你还没看书你就做出分析是不是不恰当。我说 Come on， 你有没有听我直播，我在直播一直强调我没有看这个书，我现在做的分析分享是因为很多读友叫我讲我看了可能是一个月后的事情，可能那时退烧了，所以很多读友一定要我现在讲，因为 Tommy Thomas 的书已经被广泛流传了，媒体先买到这本书，先拿到这本书，通常书商会送几本给媒体，所以他们先拿到也起到宣传的作用嘛，所以一直都在报道，所以大家很想听我的分析，所以我就先根据这些报道然后把我的看法分享给大家。我里面也直接说我的看法是根据这些报道，所以如果我希望这些报道没有误解没有看错，我之后看完这本书我会再讲一次，虽然我介绍书本来是不介绍自传的，这本是 Tommy Thomas 的自传，从他的背景，从他的律师生涯到他当上马来西亚第一位印裔总检察长都有，不只是讲政治，其实是他的自传，其实自传我不是现在才这样子讲，我以前介绍书的时候铁粉们应该都会知道，我以前介绍书就讲我比较 reluctant to 介绍自传，因为自传肯定都是讲自己好的嘛，像我自己写我自己，我不可能把我见不得人的东西写出来，都说是见不得人的嘛，每一个人都有自己一点的小秘密，这是很正常的，所以不管谁的自传，马哈迪也好，阿杜拉也好，Steve Jobs 也好，全部都是一样的，蒋介石也好，宋美龄也好，都是一样的，所以我比较少会想去介绍自传，但是因为这本书是Tommy Thomas 跟我关系很密切嘛，所以我看了我介绍给大家，就是这样子的情况，所以你就是这样子的，所以这些闲言闲语风言风语酸言酸语其实不用本的，像有人说洪律师你跟你师父的意见不一样，你这样子讲你师父，因为我之前有至少3次4次有写文章批评过我师父嘛，他做总检察长的时候，他做DNAA 林冠英撤回林冠英控状，我说不对，他 DNAA 那个金正男的案件我也说不对，然后 Tommy Thomas 在做总检察长，他有一个很被律师界所诟病的决定，就是把一个 senior lawyer因为他写文章来评论案件而控告他 condemn， 就是藐视法庭，而且还是在 federal court 直接控告他，在 federal court 控告他藐视法庭，意味着他被定罪之后他不能上诉啊，因为 federal court 已经是最高的法庭了，所以你告他本身言论自由嘛，你不应该这样子去告他，第二你告他你还剥夺了他上诉的权利，所以非常被诟病，这些我都有写文章批评过，所以有人就说洪律师你不尊师重道，你忘恩负义，会这样子讲。可是如果我不批评，像现在 Tommy Thomas 的书闹得沸沸扬扬，Najib 也说要告他，然后检察署的高级官员也说要告他，有人就会说洪律师你看你双重标准，你的律师你的师傅你就不敢批评，所以说话不用本，就是这样子了。我的立场就是就事论事，
有什么说什么，你是我的师傅，我看法不一样，我是 with due respect， 我是 respect 你来讲我的意见，哦，我没有看低你，同名同门绝对是比我强，比我厉害，比我资深，比我著名，哦，我就是一个小蚂蚁啊，他是巨人，所以是这样子。然后刚才我讲到，哦，TT，他这本书出来也面对很多问题，第一就是 Najib 毁谤，因为他里面有很多针对政治的评论，然后他有评论到这些人嘛，所以有诽谤的嫌疑，所以 Najib 也已经出信给他，然后总检察署的官员也写信也去报警说他刑事诽谤，因为他说他没有能力去控告 Najib， 而他是一个很资深的检控官，哦，那个是很资深的检控官，所以他说你这样子就是在贬低我的能力啊，要外面请律师来总检察署。所以大家在记得我之前的直播有讲过吗？这些东西有讲过。 Tommy Thomas 其实在总检察署里面，在 AG 里面是举步维艰的，哦，现在他没有做了，我可以跟大家说，之前我也有讲，其实他在里面是举目无亲的，哦，他很风光的上任总检察长的时候，因为我以前是 Tommy Thomas 的徒弟嘛，在那里做过工嘛，所以有一个群组，哦，是里面的，当时在群组里面还有发很多照片，然后官车来迎接他，他第一天上班都有 video 都有照片，但里面我们有共识，这些东西是不能流出去的啦，哦，当时风风光光，可是他回来的时候是很憔悴很瘦，哦，人几乎瘦了38斤，你看照片就可以看到，所以他是一个很举步维艰很压力的情况。为什么？之前我就讲过了，因为 Tommy Thomas 不是公务员体系出来的，他是空降啊，他不是体制内的人啊。马哈迪突然就这样子委任一个私人律师 ，private lawyer， 完全没有任何公务员经验，完全没有任何总检察署服务的经验，就直接空降在最高楼。别人一步一脚印爬了30年，像现在去报警 Tommy Thomas， 他只爬到总检察署的第三号人物，哦，就是第三律政司，他爬了30-40年、哦，才到这个位置。你 Tommy Thomas 因为换政府一夕之间就这样子下来，所以你想里面的背后插刀，里面对他的攻击，暗地里的不合作有多么严重。所以当时LTTE 就是淡米尔之虎事件， Tommy Thomas 他公开说他没有下令提告，没有下令抓，是下面的下属自把自为，他把总检察署的矛盾公开化，这个也成为一个轩然大波，哦，因为你管不好你的下属，那你这个总检察长是不是没有权利？所以当时也引起轩然大波。然后 Tommy Thomas 决定不提告这些淡米尔之虎行动党的州议员，也让他受到舆论的抨击啊，你印度人帮印度人，哦，所以也受到很大的，所以他的压力是很大的，他在里面很难做事情，这是其中一个原因。然后我之前就说 Tommy Thomas 其实他上任，他自己说做2年，大家可以看回去，他的主要任务是改革司法体制，哦，因为总检察署是司法体制里面其中一个最重要的部门，他掌管了检控权，掌管了制定法律草拟法律的权利，掌管了低等法庭的法官委任，掌管了政府的法律意见，哦，政府要签合同要做 development 要做什么事情都要法律意见嘛，都是总检察署给的，所以他权力很大，这么大的权力要 check and balance， 所以应该要分开。其实 Tommy Thomas 他其中一个责任要去做这些改革，但我之前就直接说他当时辞职的时候我就说他失败了嘛，什么改革都没做到。今天的报道也报道到这一部分，哦，Tommy Thomas 说他自己承认他做不到改革，在里面他的改革失败了，哦，所以我没有讲假话，都是直话直说。所以 Tommy Thomas 也承认他失败了，当然他失败他有说里面的阻力很大，然后也有原因，这个也是我们之前讲过的，就是西蒙内斗的关系啊，哦，一个法案要提成了，西蒙自己吵，然后看到民众吵，西蒙又站不住阵脚，哦，又退守，一个废时法案推来推去推来推去半汤不水，一个 IPCMC 法案也是推来推去推来推去，最后还只是一读提成，二读都没有就倒台了，哦，所以什么改革都没有做到，这是
第二点，然后第三点我要讲的就是老马今天也回应了一个长文哦，所以这个就是老马厉害的地方。在讲老马之前，其实我直接说，我八月九月的时候就说，当老马推沙菲易出来，沙菲易是给人推的哈、哦，我不是骂沙菲易，我每次讲给人推，大家就笑，但他是给人推的，不管是给老马推还是给林冠英推，沙菲易从来都没有讲过自己要当首相哦，从来都没有。所以沙菲易给人推出来之后，其实老马也 endorse 这个推沙菲易出来的举动，他支持这个举动，就意味着老马已经是过去式了、哦、就跟 Zahid 之于梧桐一样，老马对马来西亚政治已经是过去式了，老马已经是不可能再当首相了。所以拜托那些惧怕老马的人，一直认为老马还是九十年代那个老马，老马还是无所不能的那个人，看清事实，其实一直是你们，第一，你们先自己恐惧老马；第二，又把老马当成一个什么都能的人。哦，其实老马在他第二任首相任期，连要兼任教育部长都不能啊，这是我讲过很多次。所以那些人说他可以发起第二次茅草行动来狙击喜莱登政变，其实是痴人说梦的事情。哦，所以老马已经是过去式了，大家要认清这一点。哦，不要还幻想老马会重来，卷土重来，下一届大选可以当首相。其实老马下一届大选能不能当国会议员都是一个疑问啊，就算他能当国会议员，他也绝对不可能再出任首相了啦。哦，老马快100岁的人了，大家要认清这个事实啦。哦，必须认清这一点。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呼吁，我的立场到现在没有变，在野党必须团结一致。安华最大的问题，安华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他推开老马，其实老马现在都不要做首相了，你可以开条件给老马，开副首相给老马，开执政给老马，你要去贪老马，这个就是政治，政治都是笑里藏刀的。我表面上可以跟你很好，跟你合作，在后面belakang mali 很正常的，政治就是这样子。哦，但安华没有，他讨厌老马，他就把全部都表演出来。 Come on， 你可以表面做好，明白吗？老马已经不能再当首相了，问题是你可以开什么条件给他啊？所以这个是最令人失望的地方。哦，我很多人说我讨厌安华，其实我多么的支持安华。今天我还在群组发了一篇，不小心这篇文章跳出来，哦，我好几很多年前写的，写安华虽千万人无往矣，当时安华第一次被放出来，虽千万人无往矣，这一句话是用来描述很伟大的人。哦，我用来描述安华，因为我那篇文章说安华其实他出来他可以去外国享受生活，去外国教大学，可是他没有，他还留在马来西亚，哦，去为他的理想，当然也是为我们的理想，就是多元种族政治来奋斗，这个我们就要给他 respect。哦，我虽然安华夹头做了很多错事，哦，但我一直说我支持他，就是这个原因，因为他还在坚持多元种族路线。当然他走多元种族路线是有他的原因，这个我之前也分析过。哦，所以大家可以去找一下，找翱翔天际虽千万人无往矣，我的标题就是这个，你就可以看到那篇文章，在我的 blog 还有，我所有文章都还在，我一篇文章都没有删除过，一个留言都没有删除过。这个就是我做人的原则。所以回到正题，扯远了一点。老马今天回复Tommy Thomas 的这个指控，哦，他直接说 Tommy Thomas 撒谎。他说 Tommy Thomas 撒谎是什么？说元首有要委任 Wan Azizah。哦，老马说完全没有，而且 Wan Azizah 不具资格，因为当时西蒙已经倒台了，你必须是要多数的人才能做 interim。 所以既然大家都不掌握多数，元首只是要一个礼拜的时间来鉴定，所以当然是由原任的人来做。其实我老实讲，很多人好像 implicitly 认为，哦，只要老马当时 interim 首相给 Wan 姐，给 Wan Azizah， 西蒙就不会倒，这个是错误的。哦，因为当时只有一个礼拜的时间，元首在鉴定谁是首相，不管是谁上，安华上也好，都没有任何的用处，因为已经来不及了。即便你要发动茅草行动，你也不能发动了，因为他已经觐见元首，已经跟元首说现在的政府没有 majority 了， majority 在我们手上，
哦，所以谁上都一样，大家不要再痴人说梦了。哦，老马否定这一点，然后老马除了他直接说 Tommy Thomas 撒谎，当然我不 take side 啦，我不是老马肚子里的蛔虫，我也不是 TT 肚子里的蛔虫，我也不是元首肚子里的蛔虫，如果我是元首肚子里的蛔虫，我就会知道他到底说谁，元首也不会出来讲谁对谁错啦、哦、所以就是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看你相信谁而已、哦但是其他的老马说的其实跟我之前分析的一模一样，老马今天的解释第一个一号就是说，其实 Tommy Thomas 是很讨厌我的，但我还是委任他，然后他就长篇大论用了很多段来说为什么他决定委任Tommy Thomas。 这一点老马没有说谎，也跟 Tommy Thomas 讲的东西是一样的、哦、因为 Tommy Thomas 他的序言就有说老马迫于压力有叫他辞职嘛，可是后来不了了之。可是在这一段之前，我星期天的直播也有讲， Tommy Thomas 有讲元首统治者理事会叫老马提成另一个名字，因为这个人争议太大了、哦、提成另一个名字来给我们选。老马很坚持，决定权在我手上，不是在元首的手上，所以他只提成一个名字，所以 Tommy Thomas 才能当上总检察长、哦、所以大家忽略了老马力挺 Tommy Thomas 这一段，只看到老马叫 Tommy Thomas 辞职，这是 Tommy Thomas 自己写的、哦、所以大家看事情不要只看一半、哦、所以老马也有力挺 Tommy Thomas， 而老马这个立场是很坚定的。当时老马当首相，大家还记得老马讲的那句意气风发的话吗？元首不用拍手，只要签名，就是你没有选择权，你只有程序，你只是跟住宪法来走，所以你不用选，你不用操心谁当首相，现在只有一个人选，我们只提名一个人，你就只需要签名。所以他这个立场也符合老马一向来的立场、哦、就是决定权在首相，所以老马力挺 Tommy Thomas 这一部分我之前已经讲了嘛，Tommy Thomas 是老马最坚定的批评者、哦、我之前的直播就已经讲了，所以我不意外、哦、老马也一开始也讲了这一点， Tommy Thomas 是讨厌他的，是他的批评者，然后他为什么会委任他，然后 Tommy Thomas 接下来就解释了One Aziza 啊这些东西，这些我直播也有点长，我 口很渴啊，也很累啊，所以这些大家可以去看啊、哦、讲了这么多，其实我最主要跟大家讲，老马已经是过去式的了啦，大家要明白这一点哦。第二，老马可以一个给人佩服的地方，就是老马的立场总是摆到很清楚，当然你可以说他说谎，你可以说他这一篇三十多个 point 的长篇大论满口谎言， That's why 这是你自己的 justification， 没有问题，但是老马把他的立场摆得很清楚。当之前有录音流出来说老马同意退出西盟的时候，有人剪辑录音，老马就直接贴出原版的录音说他没有，他还哽咽，他还哭泣说给我一点时间然后还挑战那些人来，结果没有人敢出来接受他的挑战，那个录音就不了了之。最近又有人把这个录音炒出来说老马同意退出、哦、come on， 已经几个月前的事，那个是经过剪辑的录音，然后老马当场打脸，即刻打脸，跟现在一模一样的情况，挑战对方出来对峙，对方也不敢、哦、这是老马厉害，老马令人佩服的地方。还有包括阿兹敏，阿兹敏把政变的责任，当然你讨厌这个政变的人你会觉得是责任，但如果你喜欢这个政变的人、哦、尤其是极端比较极端比较单元的分子，他们认为这个政府是好的嘛、哦、所以这个是功劳，所以大家不要只用自己的角度看事情、哦、我一直讲、哦、所以、啊、对于阿兹敏而言，其实他是想把这个功劳交给马哈迪，他想拍马哈迪的马屁、啊、说这个为国为民为宗教为民族的政府是马哈迪促成的、哦、马哈迪不领情，结果这个马屁拍在马腿之上、哦马哈迪当场隔天也是写了一篇长文大骂阿兹敏讲骗话，然后叫阿兹敏出来对峙挑战阿兹敏，阿兹敏也不敢回应他、哦、所以老马这个就是我一直说老马确实是种族主义大魔头，但是他有可以令人 respect 的地方，就是这一点，他的立场摆到清清楚楚、哦，你看现在的反对党林冠英敢把立场摆到清清楚楚吗？没有，骂马华骂马华再骂马华，安华敢把立场摆到清清楚楚吗？没有、哦、
反目油丁吗？没有，他说现在我们只是要召开国会，我们只是不要紧急状态，我们没有反目油丁啊，所以老马也有他敬佩的地方了，对事不对人，大家不要只看人，要看事，这是我一直所强调的。所以关于老马的反驳的几个重点，我就讲到这里。好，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我这里我的。